们已经让报纸这样，那你自己，你报过不是我不动手，叫他我们对着记者，眼镜拿过来。不，我当然，那我就直接打110。宝马车主去洗车店洗车，趁着店员洗车的功夫想蹭点玻璃水，却没想到加错了别的东西，最后导致车子被腐蚀。宝马车主见状，一气之下找来媒体，要求洗车店给自己赔偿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眼前这个便是车主徐先生，他表示自己前2天看车子太脏，于是便找到了附近的一家洗车店洗车，凑巧发现自己车子内的玻璃水不够了，随后便在洗车店顺手拿了1瓶倒进去，眼看着1瓶不够，又加了点自来水，殊不知这所谓的自来水是腐蚀性超强的鸡头水。不知情的徐先生满意的盖上了引擎盖，直到4个小时后才发现了异常，但已经为时已晚，车头处的橡胶制品已经全部被腐蚀。最明显的、很直接的就是这里面是一个，这里面很明显的呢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这里你看啊，是很完好无损的，就雨刮器水下来的这个地方是很明显已经腐蚀掉了。这让徐先生不知如何是好，去 4S 店进行维修的话，4S 店也是告知他这种情况只能换新，全部下来需要2万维修费。听到这样的数字，徐先生感觉难以接受，认为自己爱车变成这样，洗车店有不可推卸的责任。加这个水，然后他们这个水是放在那里随意摆放的，没有任何的标识。也就是说如果是危化品的话，或者是有腐蚀性的东西啊，那至少你上面带个骷髅头。如果洗车店在瓶装上标明是危险物品，那么他也就不会蹭这瓶玻璃水了，所以他要找到洗车店，要求洗车店赔偿他的损失。